大家好，我是Paul，就到最后因为嫉妒。你懂不懂什么是 Web3？ 我看了以后才知道。那你如果没有像我一样看过这个东西的话，说不定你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Web2 你知道是什么 ？Web2 已经好久好久了。你知道大概 Web1 就是文字啊、图像啊，等到 Web2 就是比较多互动了。我记得那个时候有一个台湾有个平台叫《明日报》。你就可以在上面创一个个人的新闻台，然后上面可以分享一些影音什么三小的，然后你可以及时的跟人家互动，似乎是 Web2。 那后来的无名小站的那些的好像也都是 Web2 的一些这个例子。那现在是 Web3 的。什么是 Web3 呢？ OK， 所以这边有一个讲解一下下，但是其实我们今天的重点大概并不是放在 Web3 的介绍上，事实上我两句话可以讲完。那我们这样，我们今天要大概是造福一下托福雅思的学生，因为我知道很多学生写作文尤其在开头 introduction 的时候抓不住到底该怎么样去做开头啊，就是反正没有概念的。那我这边讲两个这个算是模板句嘛，你把它背起来然后用起来大概我觉得都是不为过，因为这写的就是很不错。我先这样说好了，很多遇上那个有的题目是在讲说科技方面的题目啊，托福雅思的那个第二个我们叫小做大做，或者第一个 task 第二个 task 啊，第二个 task 呢问你说只要是科技相关的题目，例如说他问你啊，你觉得手机或者社交社群软体社群网站是不是正面或者负面的影响了我们的人生或什么这些的，或者他其实可能不同的问法，他也可能问你说你觉不觉得刚讲这两样东西造成了人跟人之间反而有更多的隔阂或什么的。那你看这都是跟科技相关的题目，他甚至可能问你说啊，你觉得在20世纪你觉得最了不起 的影响你个人最大的发明是什么啊？你看这也是跟科技相关的题目。好，所以这种题目它的一开头很多学生就会想着随着科技发展逗点然后什么什么什么怎样，对吧？所以这个随着科技发展的部分其实就有好几种写法。那我们不讲那个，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这个网站上写的这一句话。第一句话这个我觉得就相当漂亮， Again 我觉得呢，要是你想把这句话就直接背起来然后你就套用上去，我觉得都不为过。我的影片现在还没有太多人看，要是你是我每天三五百人中的其中一个观众，然后你就下一次的考试，托福雅思的考试，就把这个吐出来写下去，我相信他不会觉得这是你抄来的，因为他还没有把这句话看过了十四百次千次。我相信那个随着科技发展这个狗屁的模板句可能很多改卷老师已经看过很多次了，所以这句话应该没有那样子夸张。所以我们先看一下鉴赏一下这一句，他说的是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s of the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讲得真好啊，好在哪里？我们先约略的翻译一下，我就把它 paste 起来哈，在这里。主持是什么？一样，我们最近一个观众尚先生啊，好像是尚 Wayne 啊，非常感谢你，有时候留言留得很让我觉得很逗。那他非常同意我的看法，就是我们看英文要看主持动词，所以这句话主持呢就是持续性的改变。所以主持就是 changes， 什么改变呢？科技方面的改变。所以这个 in technology 就是科技方面的，那还加了一个形容词叫 consistent， 就是持续性的。所以科技方面持续的改变 have been serving， 那这边是一个完成进行式的结构，所以你约略的把这里看成动词大概就没问题了。那它就是持续以来并且现在还在怎么样怎么样，很久以来然后持续还怎样。所以科技中的改变一直扮演者，所以他 serve 这个字有服务或之类的意思，我们就把它当成是扮演吧。所以他扮演了一个什么东西呢？扮演了一个这个基础 foundation。 所以主再次啊，所以科技方面的持续改变一直以来都扮演着一个基础的一个东西。什么东西的基础呢？成长的基础。谁的成长？人类文明的成长的基础。所以科技方面的持续性的改变已经是一个人类成长的人类文明成长的基础了，这样子。哎，你看这个句子很有中文的意境，英文写起来也非常的利落跟漂亮。再读一次给你听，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s of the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
OK， 所以 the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 就是人类文明的成长。所以再一次，我看着荧幕对着你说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s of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所以你看，把它背起来也不是说多困难，就一块一块的背，大概是。所以再一次，主词是什么？主词是科技方面的改变，所以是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动词是什么？它一直扮演着。So it they have been serving， 是 they 没有错，因为 the consistent changes。So they have been serving as what？ 当成什么呢 ？As the foundation， 什么东西的 foundation？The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所以再一次看着荧幕，我今天不是读句子给你听，我已经背起来了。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s of growth。Of human civilization, OK， 对，不是说太难背吧？说真的，所以这句话可以当成你托福写作的第一句 ，OK。那下一句其实也不错，我们鉴赏一下就好了。所以好多年前，网际网络的概念基本上对很多人来说还是非常陌生的，而今天呢，它已经变成是一个连接整个世界的一个网络了。所以 years ago, the concept of the internet, 所以网际网络。的概念，主词就这一个 ，was practically alien to many people worldwide。所以 alien 是就是外来的东西 ，OK， 所以不了解它的。所以这个 concept was practically alien。好，这 practically 就是实际操作上的概念。所以啊，什么是网际网络？我完全真的不了解它。So this idea was practically alien to me。所以 alien 接的介系词 to 对谁来说是不了解的 ，so it was alien to many people worldwide。所以整个世界，而今天 and today， 那 and 是连接词，下一句话又来了，所以它又用的是 serve as， 所以它今天扮演着一个 today it serves as what the network connecting the whole world together， 连接起了整个世界，这样子 OK 哈。所以然后他下一个问的就是那网际网络之后呢？所以现在他竟然就看到了不同的改变造成了今天的 Web3。 所以他想要探讨的 Web3 基本上是 Web3 的 browser 重点，就是浏览器。那好，我刚刚说其实今天这个标题我们并不是真的要来看这个，我只是想介绍刚刚的那个句子而已，所以超强的一个模板句把它记起来，还记得吗？还记得吗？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 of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所以你看背起来并没有说多困难，我不是背内容，也不是说不是背内容，我觉得我背的是一块一块的内容，我背的其实主词动词就最简单了，主词就是 changes， 什么样的 changes？ consistent changes， 什么方面的改变？ in technology， 那他做了什么动作呢？ well they have been serving as something， what's that something？ well it's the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 the foundation of what？ of growthWhose growth? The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 所以背东西其实不是那么困难的。我并不是一个过就是过一目十行，然后过目不忘的人，绝对不是。我没有什么 photographic memory。我只是觉得你跟我一样，英文摸久了以后，把这种东西记起来，真的不是多困难的事情。你一直对着自己念念念念，那个没有用，脑袋要转啊，你要回想它。You have to recall. You have to recite it. OK， 要回想它刚是什么内容，什么内容。不断的改变 ，the consistent changes、哦。不要再背一次啊，你大概懂我意思了。好，所以这边说的这个 Web3 browser 是什么东西呢？Again， 我觉得这边有一些也不错的。OK， 哎，要讲什么？好，我们来讲。我接下来倒没有觉得有什么东西一定要讲，我觉得一定要讲的大概就是，Web3 的重点在于你可以把它当成 cryptocurrency 的分润这样子。什么分润？对不起，我不是讲 cryptocurrency 的分润，就是我们在网络上 data 的分润、因为 cryptocurrency 也是里面的一个概念，它我们先把 cryptocurrency 讲完的话，就是你可以有些钱包、那这个钱包你就可以储放你的那个虚拟货币、所以比较好管理，所以那你现在管理虚拟货币可能并不是用一个浏览器，那以后你可以用浏览器，因为你反正都是用浏览器来逛网页嘛，所以你在逛网页的时候，那这个概念我相信大家都有，那个 big data 的概念，大数据，我相信你一定知道你看了个什么东西，你就发现你怎么后来看到的广告都是那方面的广告，因为你的 browsing 的这个 activity 早就被人家收集去，那收集去了之后呢，他就把你的 browsing activity， 你的 browsing， 你的 tendency， 你的 behavior 当成产品卖给广告主，
所以他们才可以跟广告商说，你现在要卖吸尘器是吧，我保证你吸尘器这个广告都会打中想买吸尘器的人。那可能那个商家就说，你怎么知道？我因为我们知道大家，我们知道逛吸尘器的是谁， right？ 所以他们卖我们的这些行为数据给人家，那为什么我们没赚到钱呢？这是不是很不公平？所以 Web3 的概念就是这个 browser 它当然会收集你的数据，所以你要是愿意的话让它收集的话，你可以收到分润， OK， 所以它可以 monetize 这件东西，然后可以分给我们。 So that's the big idea， OK， big idea， yeah， 我们这边看一下大概就好了。所以这个 Web3 的 browser are basically decentralized applications that let you use the conventional features of browsers， 所以你可以使用传统的 browser 的 feature的特征的一些特点的一些特别的一些功能，那所以包括像什么呢？可能有 cookie 啦，可能你逛东西可以填表单啊，什么这些的。所以这些 browser 的 conventional feature 都有，但它是 decentralized application。那这个去中央化的概念，我也不多做解释，你应该懂了。去中央化 ，they let you keep control of your data， 呀、yeah, ，这就是刚讲的重点了。它让你控制你自己的数据，这个的 data 概念也就是你的 browsing activity 的数据 ，and allow you to keep the major share of profits from your data， 就我刚刚讲的概念，它可以让你留着你的 profit， 而不是你的行为被人家侦测去了之后卖给广告主。我应该讲 advertiser， 就做广告的人，想要打广告的人、啊、我们叫广告主。所以让你能够来去得到这个 share the profits from your data。OK， 好，好，其实讲的这大概也差不多，也我事实上是差不多了，因为我其实今天只是重点想要分享一下这个很 kick ass 的一个例句而已，所以今天我们做的短短的，但没有关系。如果你不是托福雅思的学生的话，或许你可以得到一个怎么背东西的一个概念，所以像我刚教你们怎么背的，教大家怎么背的，稍微 recall 一下内容，然后再把它从主词、动词的概念全部再重组回来。你看，那我们 again 我不看荧幕，我只把它调开来。好，又要再背一次，你可能会说靠背，你那么爱线吗？我不是爱线，我只是想告诉你说我的 process 是什么。那你如果愿意相信我这个 process， 你也可以跟我一样看了一个句子，分析一下，你就可以把它背起来。所以回到这样的重点，主词、动词是什么？主词就是改变。那这个改变扮演了一个角色 ，That's it， that's the essence of the sentence。所以什么样的改变？持续性的改变 ，the consistent changes。什么方面的改变 ？In technology， so there have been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right？ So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组织出现了。动词呢？它扮演了长期以来，并且现在还是。So they have been serving， serve 什么呢？是当成什么呢？扮演什么呢？扮演成一个基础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 什么 foundation？ 成长的 foundation， 谁的成长 ？human civilization 文明。So the consistent changes in technology have been serving as the foundation of growth of human civilization. That's it. See， 没有多难背吧？好，好了 ，Anyway， 今天这或许比较短，但我希望你享受今天的内容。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